10月开始是家己得价碰柑采收的时间，农民也讲今年碰柑品质袂歹，只是讲收成的量无济，到时阵碰柑介绍可能会继续看。甲碰柑卖开，内底肉把甜够芳开，得价乡的碰柑开始大出。农民讲年初时有欠水，所以今年碰柑的收成有受到影响。伫迄个农历过年，道路无雨水啊。咱一般爱用咱大溪吼，莫大抽水起来压，压落较有迄炸花大粒的安尼，所以今年柑仔数量会特别较少啦，所以价钱特别较好啦。农会讲，虽然年初欠水影响收成，互今年无法度办柑仔的品鉴，但是后来天气拢真平顺，佮加上农民使用自然栽培的种植方式，所以碰柑的品质拢真好。开会期迄时阵哈，因为干旱，所以产量少很多，所以对办理比赛来讲会比较棘手一点。所以大家认为说，那因为今年的价格好，品质又好，那我们来做行销是最适合他们的一个行销方式。嘉义县柑仔类果子的种植面积大约有3000公顷，碰柑有将近1700公頃。得价乡种碰柑的面积有557公頃，是嘉义县第2大的产区。农民讲，去年因为天气影响7-8成的收成，加在今年度过欠水迄段时间了后，柑仔就拢生了真好，希望会当有好的绩效，加减补一寡去年的损失。记者林伟霆，嘉义报道。